欢迎大家收看每周一期的青桔谈。今天开始终于可以理直气壮的说这句话了。又到了每周的阿依宁单集解析环节，今天我们要解析的是阿依宁第二节的内容。这一话对应着小说第十卷的第一章到第二章，而这一话动画并没有省略掉太多内容，而是相当事无巨细的将许多原作的细节得以还原，完全没有看出白狐社有想要赶进度的趋势。改编也是恰到好处，比如艾米利亚和486在龙车中一开始的氛围其实很尴尬，486甚至后悔让村落的小孩们坐进了另一辆龙车，但奥托打破了尴尬的氛围。这段改编成486和艾米利亚一开始关系就很好，有一种老夫老妻的感觉，奥托则更像是两人聊天中的一种香辛料，他和486斗嘴起来总能让艾米利亚放声大笑。在上一集中，我们所见到雷姆沉睡，486起誓了要将他的手再一次拉回身边，而最新一集是用他的标题下一个地方，下一个地方就是圣域第二季的主要舞台。待会我会讲讲圣域篇的核心设定，我会在带有剧透内容时提前预警，方便不想被剧透的观众关掉视频。法兰戴尼卡啊，现在应该遵循 B 站翻译的版本，念弗雷德尼卡，建议兄弟们把爷清洁打在公屏上哦。弗雷德尼卡是拉姆和雷姆两姐妹的女仆前辈，你们也可以叫她女仆长。她第一次出场在第一季的11集雷姆的一段回忆中，雷姆当时处于自我否定时期，他为了向姐姐赎罪，势必要成为宅邸的完美超人，所以弗雷德尼卡关心地问道，你为什么要这么努力呢？当时尼卡这段声线是有点偏向成熟的，但弗雷德尼卡在第二季的声线更加符合原文中的描写，金色长发的古典风女仆如同宝石般清澈的翠绿眼筒，端庄的礼仪凸显了她亲切可人的形象。动画中用弗雷德尼卡出于某种个人原因辞退了工作，一笔带过了许多内容。完选片之前，罗兹瓦尔要推举银发班经理的艾米利亚作为候选人，而艾米利亚的外貌势必会引来许多的争端，所以知道这些，罗兹瓦尔就将宅邸的许多女仆们遣派到了别处，而女仆长弗雷德尼卡就是处理这种整顿安置的工作。正因如此，弗雷德尼卡可以说是宅邸的王牌公关，从中你们也可以得知雷姆是多么的完美。在雷姆沉睡后几天内，宅邸就一团乱麻，彻底荒废掉了。在女仆们的一一离职时期，可以说是雷姆以一己之力操劳了整个宅邸的正常运转。佩特拉给予卯的手帕，其意义并不完全在于希望卯一路平安，而是有着一些小小的心思，他希望卯看见手帕时就能想起他。据残月老贼本人的讲述，这也是佩特拉的母亲教给他的108招的其中之一。顺带一提哦，在弗雷德尼卡的评价中，他觉得雷姆是相当可爱的后辈，觉得拉姆是不可爱的后辈，觉得佩特拉是相当的聪慧，后生可畏的后辈。在与库尔修告别时，菲尼斯对卯建议最近不要再过度使用门，然后卯觉得最近应该不会发生什么大事，但他很快的就意识到自己这是在立 flag， 所以确实最近确实会出大事。阿拉姆村村民在白金篇将他们分为了两部分，一半跟随艾米利亚避难，另一半跟随边境伯爵前往圣域避难，所以说目前村落属于被拆散的状态。奥托被称为永远地神，但如果要我在不剧透的情况下解释这句话，就是一只小鲤鱼干爆了黑暗暴龙兽的那种感觉啊，当然也没有那么夸张了。他的现状是空有一批货物，但如果货物没能卖出，他就会欠下一大笔巨款。486对奥托来说就是天降猛男救命恩人，在他被魔女教徒囚禁彷徨于无尽黑暗的牢笼里，是毛前派的调查队将他救出，在感谢之余，他也要借此豪赌自己的人生，希望借此次机会认识边境伯爵罗兹瓦尔，将自己的商品全盘卖出。那么不剧透了就只有这么多，接下来内容会略有剧透，且会逐帧的解读这一季的 OP， 建议不想被剧透的观众可以先点个关注收藏，等到动画完结后再来看也 OK。艾米利亚在龙车上道出自己参加网选出于一个相当自私的理由，这个理由其实在冰结之棒的故事我们就能窥探一隅，他的同族变成了冰雕，艾米利亚想要将这片艾尼奥大森林解冻，救回自己的同乡人。帕克在冰结之棒的故事中最初并没有和艾米利亚签订契约，他只是默默地在帮助艾米利亚，所以在艾米利亚的视角中他偶尔会消失不见，但在签订契约后频率就在逐步骤减。这其中有三份的原因，我在上期视频阐述了两点。第一是帕克破坏了其创造主的誓约，他不愿意让艾米利亚感到孤单，他不可能只是在远处默默地守望着艾米利亚，所以作为破坏誓约的惩罚，他会逐步失去记忆。第二是圣域篇的核心设定，就是要让主角团们成长自立，艾米利亚必须离开监护人开始独立，所以帕克也应该减少与艾米利亚相处的时间。第三份是最为严苛的，宅邸的某个人对帕克做了限制，他碍于术士的效果
本身也很难从艾米莉亚项链中显形，所以是这三份原因共同决定了帕克要将艾米莉亚托付给卯。弗雷德里卡给予了艾米莉亚辉石，之后直接提笔盗抢玉魔女埃及多娜的遗址。弗雷德里卡给予辉石后，拿出了老爷的亲笔信。这位老爷是谁呢？想也不用想，毋庸置疑的就是罗兹瓦尔。所以这些行动真的很容易让人联想罗兹瓦尔企图直接让艾米莉亚面见埃及多娜。但你们其实只在第一层，罗兹瓦尔在第五层。罗兹瓦尔早就想到了陪在艾米莉亚身边的斯巴六，他看见辉石发光后会立刻抢夺，然后被 TP 到埃及多娜的坟墓。晚见到贝亚特尼斯时，他听闻戴罗斯教培提尔西乌斯也称为裘斯的精灵死亡，他露出了黑发人送白发人一般伤心的表情。裘斯是贝蒂的礼仪老师，在没有作为培提尔西乌斯的身份生活时，他和艾米莉亚有着相当深厚甚至可以说是父女般的亲情。这一体现在第一季的伏笔，艾米莉亚在杀死戴罗后虽然没能立刻想起什么，但他还是流下了眼泪。魔女因子是一个我不能太敢笃定结论的话题。卯在杀死了戴罗斯教后，戴罗因子不可视之手的全能就潜藏在了卯的体内，但那也需要依靠艾吉多娜的激活才能在日后的故事中展露出来。是不是只要杀死了持有者就能吸收掉持有者的魔女因子？背着这里暂且不敢妄下定论，但小说最新进度表示，持有魔女因子者是可以主动将因子分离给其他人。强欲魔女艾吉多娜是相当于本作导演般的存在，事物的发展，剩余的变化，一切都在他的计算之中。埃及多娜死后，他的灵魂被保留在圣域。为了方便我们之后解读 OP， 杯子我先把圣域篇的核心设定大体上解释一遍。接下来会提到两个名词，圣域是专门固化亚人族的结界，具有排斥外来者的效果。有着完全亚人族血统的亚人无法从圣域中出去，如果贸然尝试，灵魂与肉体就会被迫剥离，沦为行尸走肉。既然锁定了亚人族，那么非亚人族当然就是可以自由出行圣域的。试炼，具有挑战试炼资格的人，在进入到强欲魔女的坟墓，会面对三次挑战。第一次，会看见自己曾经心碎后悔的过去；第二次，直面不可能发生的现在；第三次，经历终将到来的灭亡。挑战者如果不能跨越试炼，就会一直活在过去的阴影中，踟蹰不前，且圣域也不会得到解放。参考强欲衣服线的艾米莉亚，她放弃了挑战试炼，活在了过去的阴影中，整日以泪洗面，甚至剪起了短发，模仿起了某人。第二季圣域篇的主线，顾名思义就是解放圣域。但如果解放了圣域，艾吉多娜的命运又会如何呢？答案是显而易见的，她会再降人间。可以说，圣域篇的故事就是艾吉多娜策划了400多年的一场死而复生的逃跑计划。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本期视频的专题 OP 解读环节。建议兄弟们现在把正片开始打在公屏上哦。在最开始的演出设计是艾吉多娜撒出荧光色的蝴蝶，似乎是表达一种一切都在这个女人的计算之中。最后在微光的闪烁下，愤怒、怠惰、暴食、傲慢、色欲魔女一一登场。从上到下的运镜，卯一脸的决心奠定本作前半集的基调。卯历经圣域篇多次的死亡奔走，丧失人性，将自己的生命当作过于廉价的赌金，为了收集情报达成完美结局，无论多少次都可以轻易的抛弃自己的生命。从最初在小巷被混混三人组杀死的世界开始行走，走过了第二十年，见证着不断终结的世界，看着不可能发生的现在。伴随歌词中的抹去一路走来的痕迹，当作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将过去埋藏在心里。随后镜头一转，时间线拉回卯被召唤到异世界之前，他作为一名逃学生落寞的表情直接指代过去。卯拼命追赶着全能复兴蔡月嫌疑的身影，被周围的大人同龄人强加了相当高的期待，最后终于压垮了他。在升入高中时模仿老爸的热情洋溢，瞬间受到同学们的冷落，顷刻间他社会性死亡，所以选择逃学，整日被这些烦恼困惑着。母亲蔡穗子温和的视线让他形成无数的歉意与寂寞，父亲显意炽热的言统使他对自己的作为感到发自内心的鄙视。歌词被抛到九霄云外的可能性，正是对应这些第二十年中的死后世界。在小巷中的意外，在道平仓库的不堪，在宅邸的不解，在悬崖上的奋不顾身，眼见悬崖之下碎裂的尸体，拉姆吐露着难以言喻的憎恶。贝亚特尼斯默默地以袖拭泪。顺带一提，有眼珠是新编辑版本的。暴雪中流泪的不甘的卯，是带着对戴罗斯教的愤怒情感迎来了世界终结，不可逆也无法再生，指的正是见到第二十年中死后世界的卯。他意识到自己到底已经对多少人见死不救，自己究竟在朋友们的心中留下了多少道难以痊愈的伤痕。随后是白色的背景以及艾米莉亚待在市区树人血泡中心的构图设计，对应第一季中蔡月卯被长姐杀害，他带着不甘与悔恨到处无论死亡奔走多少次也要拯救艾米莉亚的决心，所以有了之后嘴角流血的卯和其对应的歌词。就算是遍体鳞伤痛苦挣扎，也绝对不会停止
跳动的、想要拯救众人的坚强的心脏。之后的四位角色分别是强鱼与暴食四角、长姐和美丽。前两位这一季基本没他们什么事，长姐自不必多说，是在与男一哈鲁特对峙后就说过终有一天他会完成猎船约定，而美丽是造成了宅里篇魔兽肆虐的元凶，他们两人也是这一季重的 BOSS 之二。随后一直都有魔宠形象将蔡玉马从死亡螺旋中送出，送到充斥着苦痛与泪水但又尚存着点点爱怜的世界的嫉妒魔女沙田娜也基本现出原形。他对卯说的话应该是对以魔女们的茶会的那一句，因为我爱你，所以请你要更加自爱，也要更加重视自己生命的价值，保护自己。这是沙田娜对他的安慰鼓励声援，也是告白。简单来说就是希望486在残酷的世界中要学会保护好自己。随后卯迈开了步伐，再一次为了达成完美结局而持续死亡奔走，但这一次与之前都要不同。过去的他是因为有着银色光芒的感激，有着蓝色温暖的动力，但这一次是跨越了第二试炼的卯，他认识到自己受到父母的期待、朋友们的珍惜，所以他认可了自我的价值、生命的价值。虽然自己依旧是那个除了死亡以外一无所有的少年，但之后的持续死亡奔走不是带着之前的自我否定，而是怀着对守护重要之人的笑容，不想让他们伤心哭泣，以及对 bad ending 命运的誓死反抗，在困难前的绝不低头，如同钢铁般坚强的心，伴随着486不断的死亡奔走，脑海中闪回的美好愿景是嬉闹着宅邸小丑主人的日常，村民们对他的调侃，姐姐大人自以为是的身姿，孩子们捉弄他的过去，与奥托嬉闹斗嘴，帕克观望一切，和贝亚特尼斯争执，以及在久远的轮回里雷姆对他的英雄寄托，在过去自称沙田娜的女孩的善良与笑容。而为了守护这些，蔡羽毛暗自下定了决心，君を救うためなら俺は何度でも死ぬ。之后的画面就是新登场的人物弗雷德尼卡与加菲尔两姐弟，某位小女孩的一群复制体，与埃吉多纳相关的三人，贝蒂等待了某人400年的心结，以及堪称恶意的可爱的小兔子们。最后强欲某里笑容收尾，导演的工作结束，他终将再临人间，一切都在那个女人的计算之中。那么到这里第二节内容全部结束，我们可以看出剩余篇的主线已经开始 OP 奠定了基调，前期是决心连恩麻木攻略，后期是带着希望反抗。那杯子我也会在每周三晚上11点动画更新后就开始通宵写稿，并将单集解析制作出来。本期的视频到这里也就全部结束了，如果能受到兄弟们的喜爱的话，那杯子的爆肝就是完全值得的。本期视频点赞5000，收藏2000，达标3天内加更一期阿依林小说后续讲解，你们能做到我也会兑现我的承诺。最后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个关注哦，素质少年支持一下，这个对我来说真的是最大最大支持。那么我是杯子，我们下期再见。